马米克 mini 啊，又一位中毒的朋友来了。原因是我们之前是在给运动相机的，对，所以要不会有相机的。你是怎么中毒的？就是一年前就是想买，是。好，我们恭喜这位苦主，好开始。我们对于破万的消费呢，都称之为苦主。啊，玩这个，我个人认为啦，肯定比玩手游、桌游好很多。而且因为这个将来是可以当技能的，啊，了解这些运镜呢，将来还可以当工作。它是投资，不是消费。可是你玩手游呢，桌游呢，基本上是浪费生命啊，那绝对是消费。点数有买过吗？你不玩电动了？是，哦，终于遇到一个是人了，是个优秀的年轻人。啊，我讲话这么极端，是因为我的孩子就是每天就泡着那个萤幕，一直玩，玩到眼睛的厚度越来越厚。那我骗了他好几次要出来玩这个，他玩不起来。所以我看到年轻的朋友来玩这个东西呢，玩飞机呢，我就很高兴。那又遇到一个优秀的小孩子不玩电动的，是家里有管吗？没有特别喜欢哦。对，你们班应该不多的这种人哦。还好。像我看到的孩子好像九成都中标了，你们班应该打电动也很严重吧？严重哈。你现在大学还是高中？大学哈。那你说说看，你们班上有多少人在打电动？我知道高中有上次问一个小朋友的粉丝，他说他们班九成都在打手游，我就意识到那事情太大条。好，各位，现在是 Mavic Mini 的唱飞版，唱飞版跟普通单机版的差别就是两颗电池跟护桨，还有电池管家。我告诉各位，单机版是谁在买哦？单机版就是工作的人在买。怎么说呢？因为我们出去一天下来，一颗电池的工作量呢，可以拍到我们足够的画面。那么三颗电池的人呢，就是属于练习跟玩家，深度玩家。一颗因为它可以飞30分钟了，那你不飞的时候拿充电行动电源下去跟它充电就行了。三颗，好，三颗。真诚，你那个充饱了吗？大概充多久了？虽然你觉得他已经充多久了，但是他很多。在那边我两边都有充。他现在是同时在充，是不是两颗？没有，他如果说你是套装组的话，他可以做同时，但是那个是单机。好，那现在这是机身充电还是电池可以充电？我们没有电池管。我们没有电。好，所以是机身充电，叫机身充电哈。那电池本身有充电口吗？电池本身的话，它的部分拆一个看看，拆一个给你。弟弟，我们帮你开模了哈。这个膜很重要，但在人身上重要，这个不要紧。好，它在这边的话，它的 touch 点在这边。懂 boss 讲什么吗？它的 touch 点在这边，所以说我们在充的时候，如果说你在机身上的话，你可以借由这边去做充电。好，叫机身充电了。对，然后你如果电池管家的话，你可以用电池管家充电，所以说它可以直接这样装进去做进行充电。我还是呼吁哈，做生意要赚钱没关系，你最好这边再开个口，让我们能够 USB 充电，这个是比较有道德的，哈。因为我如果说电池有一些机种，它这里有电池孔可以充电嘛，哈，那么我就可以减少一些投资了，那也可以用现有的材料，就是我手机上的那些 Type C 头，我就能充了，我觉得这样比较合理啦。那它这边的话，它打开的时候是一个，哦。这个就是给小朋友保护的一个装置吗？不是啦，就是说比较把螺旋桨整个包覆起来，这回去再用就好，没有关系啊。但是这个会减少，不是会减少飞行时间，因为它会有负载。对，它会影响你的飞行时间。它会有负载，所以说第一次玩吗？对，那强烈建议你一定要装，好，摔机得不偿失，好不好？刚开始玩的一定要装这个，第一个为自己的安全，第二个为别人的安全，好。飞机这种无线控制的东西没有百分之百。它这边的话就是一盒的话，它是一个说明书。好，说明书的部分。好，我们加快速度。那这个什么零件？这个应该是没有，这个是刚才的那个电池。好，它的充电器几安培的？几安培的？它的变压器几安培？100到240，50-60，0.5安。0.5安？嗯。2A 啦，那这边2A 这边2A 的啦，2A 是1.5，
明天我冲到天荒地老。真的，上面是有一个冰箱。好，来，它其他的东西在这边哈。这边的话是充电管家，充电管家一次充几颗？一次充三颗。所以，我放进去的时候，这边有插取点，我们就是逐一这样放进去。它拆起来的时候其实是这样子啊，它这边有个洞，所以说我们这样凹槽压住之后，其实我第一次拔的时候还不怎么这么好拔啊，直接抽起来，好，直接抽起来，有没有？这边好，塞进去，好，那这边的话有孔，好，那我们现在啊，这边再讲一下，它可以当行动电源使用。它这边的话，等一下我会串接起来给大家看，它整个 set 是怎么样的状况。那个孔顺便帮遥控器充电，哈，也是一个用途。它是主要是帮遥控器充电。然后在这边的话，它有两个遥感，好，遥感两个遥感，两个预备的。然后这边有一样，它通常有，我们看它这边有什么线。通常有 macro lightning, lightning, 然后 type C micro 好，三G 线哈，三G 线是有 full micro 的。然后这个的话，我们必须要把它拆掉，充电线嘛哈，对，它有两条哈，因为它一次可以做它充电线走的是 micro 哎哈，对，它充电走的是 micro。为什么会这样子呢？跟大家讲 ，Type C 的权利金比较高。好，那我们现在来讲的话，你会看到两条，为什么会有两条？然后把它整个把扯开。好，我们现在把遥控器来，它的保护，它的螺旋桨在这边，备用桨，好，备用桨在这边。拿它的遥控器，因为你在初次使用的时候尽量是充饱电，因为它会有一个激活动作跟更新动作哈。那像我们的选择机种之后，你的手机是什么 ？iPhone 嘛 ，iPhone 的话，我们就是选择 Lightning， 从这边进去之后，好，那像它现在这次设计有个还不错的，就是说我现在在这边的时候，我可以不用去对那个卡槽。因为它在 air 的时候，它都有一个固定槽，那固定槽我们都把它拔掉了，不然你没有办法去做一个对位的位置。好，所以说好，那我们现在过来的时候，我们先把这边进来。戴老师，这手机壳要拆吗？这手机壳基本上是不用拆，不用拆哦，够宽哈，不用拆，够宽，它可以到那么宽，啊，它可以到那么宽。厚度呢？厚度的话还 OK， 其实跟之前的都差不多。好，那我现在可以把它放进去，我插这里。好，那我这边呢，我可以进行这样子，因为它的一贯电子管家的操作方式，它都是这样子，你可以露脸操作的，可以哈。然后这人家问这飞机是谁的，这小帅哥来打个招呼，小帅哥的小飞机。好，那通常它就是整个 set 是这样子去做充电的。好，那它有个哦，那天发现一个还蛮独特的一个地方，就是它可以去选择性好，你看哈，它这边已经开启了，它的电也是从第一颗充饱之后，从第二颗再从第三颗，它是这样子去轮流的了哈，轮流的。然后它，我在这边的时候，我这边有个开关，你会发现我明明这边有插电的，为什么我这边已经启动了，这边不会亮？我有插，对不对？那我这边开关按下去之后，它开始充电。哦，两边同步充电。对，我这边可以去控制哦。你看，比如说我现在在充电中，那我现在把这边有个开关把它关闭，我把它关闭。它就关掉了哦，它可以独立
独立说我是不是可以去选择，是不是我要去充能？那另外一个见解大家理解哈，你的手机也是它的一环。那这个充饱之后呢，也可以透过它在你的旅行的过程当中帮你手机充电。对 ，OK， 好，继续。然后再来就是说，它现在跟之前 Air 跟 Mavic Pro 一样，它这边的话，它也有一个隐藏式的一个遥感的收纳区，好，遥感收纳区，我们就可以从这边去把它收纳起来，好，旋转上去。那这是容易掉的东西，它也贴心的多送了一套，对不对？对，没错，它多送了两个。然后它还有一个比较不一样的是，它在这边之前的话，如果像 Air 那些的话，它会有一个，它这边并没有任何的开关哈，它就是很单纯。那它这边来讲的话是云台升降，一键录影，一键拍照。整体来讲，它的东西还蛮单纯的。背后还有什么设计？背后没有了。哦，背后没有了哈。对，背后了没有了。那这两个孔孔是什么孔？这两个孔孔就是说，当你在收纳进去的时候，比如说我们刚才有一个，哎，那应该喇叭吧？是不是？这个孔，对，那喇叭孔啊，会哔哔叫的那个位置哈。然后比如说我们这边把它塞进去之后，好，我先测试好了。我现在塞进去之后，我现在在这边收起来，插进去之后，我在收纳的时候，这边是可以去做隐藏哦，就不用一直找那个，不用把现在特别收它。对对对，我只要稍微对位一下，好 ，OK， 直接这个好贴心，进去就可以了。这条线很容易掉哦，大家注意。好，这条线要注意哈。那这就是一个收纳空间。那我这边的话，可以先暂时把它缩起来，之后我这边拔开，然后直接去做一个进行什么充电的功能哦，所以。挡那个躲线的位置也帮你躲好了。躲线的位置它也射出来，所以说我现在按一下之后，它才会去启动什么？启动。OK， 好，充电讲完。对，好，那大致上，现在我们先来看一下飞机的部分。飞机来讲的话，我们要切记说，我们在起飞的同时，要确保这个盒子一定要打开。有一些人会觉得说，哎，这盒子是不是我在起飞的时候都不用拔掉？是不行的哈，因为它会启动的时候会做一个云台侦测。它如果打到的话，它会有一个云台异常的问题。好，来，我们把这个全部打开。好，戴老师，等一下，你先拿一个透明的袋袋来，然后把这些贴纸都把它会附着在上面。这些贴纸附着上去有背后的理由哈，就是将来别靠后背了。好，这你找一个大张的这个。塑胶袋，然后把这些贴纸都把它给它恢复回去，好、哦，那等将来如果真的不玩要销售的时候把它补回去，好、哦，确实会比较有价值。好，那他现在这边的话有告诉你怎么去开启的键，一二三四啊，一二，好，一我们先把它开启。其实如果你不照它的顺序的话，其实你在开启的时候也会出现问题，哎，会卡弹，啊，也会出现问题。然后这边把一二，好，那这边呢也是一。二，好，那整体来讲，我们的脚架就开启完成。好，戴老师手掌比对一下，大家最喜欢做这件事了啊，整个盖掉了。好，反过来吧。哎，有没有看到？哦，几乎就是你的手掌可以掌握的这个大小。好 ，OK， 继续。然后他这次的桨哈设计会比较麻烦一点，就是我在拆装的时候必须动用螺丝去做拆装，要给吸就对了。对，要给吸。好的。那切记一件事情，就是说你在换桨之前，一定要确认你的桨。的上面的银色的线，你看哈，我的银色单线一条线一条线是对斜对角，然后它这边的对角来讲的话，就这边就有两条线，两条线位跟两条线位也是一个斜对角，所以在换桨的时候就一定要先确认你的桨位是不是对的，因为这有一个是正反桨，如果你一旦装错的话，它会无法起飞。然后我们现在看一下它后面的部分。应该说你装错的话就变电风扇飞不起来，只会打风扇。正反桨的不。然后我们现在压住之后，我们把它开启。它开启之后，其实它后面来讲话很简单，你就把它拨下来就起来。哇！起来之后，这边是它的充电，所以说我也可以把电池在上面去做一个直接充电。然后你的 SIM 卡 microSD 是在这边，然后它是直接插入。那在搬的时候，我先测试一下。好，卡这边我们先停一下。有什么建议呢？要买多大的？基本上我们会比较希望是在64G， 好，不要去买过大。
啊，因为有时候人会懒，你一次飞行的话，你不见得一二八 G 会拍到满，但是你一次一次拍完之后，你累积到三四次的时候，你哪天插上去的时候，你的卡如果故障的话，你就全军覆没了。好的，好，所以六十四 G 我们个人来讲是比较常在使用的一个最大极限是六十四 G。那再来就是说，我们先看一下，因为它的这次的电池卡槽跟以往不一样，以往都是在底下，我们直接拓开就可以了。它这次的话是一个压扣，好，压扣，比如说来，记得这个 touch 点，看到这个 touch 点是对上面 touch 点，好，我们压进去就好了。好，那再盖起来 ，OK， 整体是这样，然后再把它打开之后，我们这边。反过来压，压了之后再往外抽，好，来再一次，压进去听到咔一声，然后压住之后拨往外抽，这样就出来了。好，它整体来讲大致上是这个样子。那还有就是说，在我们起飞的时候，切记一件事情，这个只是一个放在盒子里面的一个保护。所以说一定要把它拿起来。那之前潜力来讲的话会比较难拆，也比较不顺手，但是它这一次的时候比较好拆的，很简单，就是往放进去之后往外就出来了。好，它在这边没有两个洞的凹槽，它只有一个，好，控那个卡座，我们这样把这个卡座卡进去之后，到这边之后我们就把它往下压，好，把它往下压，这样就可以了。好，这样就可以。但是就是你在装的同时哈，切记尽量你的镜头还是把它稍微调整一下，然后再从顺的，好，顺顺的把它这样子扣压回去。好，这样子会比较对你的云台那些比较不会有伤害。好，这样就扣回去了。好 ，OK。好，那再来就是说，我们一样电源控制在这边，好，这边是电源开关。它这边是一个下面的避障系统，好，它有一个避障下面的避障系统，然后整体来讲，它是轻巧，但是它也，跟以往的话，就是它的侧面避障跟前后的避障，就是都比较没有，所以说在飞行的部分的话，还是要小心。那它在这个桨的部分呢，来讲的话，其实康风星之前有人测试过，其实它还不差。但是我们还是要安全以为重，好，尽量不要在人群多的地方去做飞行，然后我们尽量还是在空旷地方去做飞行会比较好。好 ，OK， 那大致上是这样子。好，遥控器。好，那遥控器的部分的话，它这边的话是一个电源，好，这边是电源，然后这边呢是一键返航，好，那这边是拍照。这边是录影，这是云台的俯仰，云台俯仰。那我们在操作来讲的话，它都是属于美国手。属于美国手的话，它的左手边就是起飞，往上推是起飞，往下推是降落。那你要长时间，就是你要降落的时候，你可以一次掉到底的时候，它会到一定高度的时候，它会做一个缓降动作。好，但是在缓降动作之前，你要先确认底下有没有人或之类，再去做一个降落动作。那这个来讲的话，我们往左边撇的话是以，它飞机的话就左转，然后往右的时候它就右转。那这个键呢，就是往前，这个键就是往后。它这是往左侧飞，这是往右侧飞。那初学者比较忌讳一件事情，不要做一个动作，因为我们现在屁股朝自己的时候，我们往左飞，它就往左飞；我们往右打，它就往右飞。那但是如果当你的机头面向自己的时候呢，你的方向将会变成反向。你明明想要躲右边的树，结果你的反应就是往哪边打，结果就打错了，打错反而是直接去撞树之类的。所以说在这个部分，先练屁股对自己，先不要尝试头对自己，一定会打错方向。好，这是我飞了那么久以来会碰到的一个最大的问题，其实也是在飞这个的一个蛮大的一个障碍啊，一直都很比较难破除
哈、哦。那整体来讲，它这次遥控器都还蛮简洁、蛮简单的。那以它的遥控器的天线来讲话，我们是可以这样子。它虽然说是一个卡住哈、哦，它虽然卡住，但是我们把它转上来，转上来之后，往前。往前，它不需要这样子哈，我们是要往前。那我们对遥控飞机来讲的话，我们是以尽量这个面，如果你有碰到收讯不良的时候，不要用这个面去指向你的飞机，尽量用这个面去指向飞机，让它的收讯是产生一面去对它的。那二来就是。我们在飞的时候要去注意说，你要去了解说你今天的飞机的姿态，就尽量不要去做超视距飞行。就是比如说你看不到它，那完全是靠手机图传，这也是一个把你自己处在一个比较危险的状况。那如果你是在看得到的地方的话，你会比较安全，知道它的姿态到底是头屁股面对我。还是头面对我，那你要怎么飞？但是它相对里面也有 Google 地图，你当图传有问题的时候，你可以把图 Google 地图叫出来的时候，它会有一个飞机的标志。手机接上去，好，它就会有一个飞机的标志，会你就会知道它的整体的顺序。好，接下来我们就先做一个开机、嗯、那我们在使用的时候要记得镜头开一下。开始飞行之前要做一个动作，就是说你飞机与它之间的关系。当我们现在要启动飞机之前，要先开遥控器，先开遥控器。再去开飞机的电源，那如果你降落的时候是先关飞机的电源，再去关遥控器的电源，好，这是有顺序。先问一下，没有手机呢，可不可以直接使用呢？应该是没有查到，好像没有。你下次我们针对这个问题告诉大家，因为我之前曾经把手机拿掉，直接就是遥控器对飞机连飞哈，那没有用手机。那么这个是以前有曾经这样用过，但这个机种不一定，我们不了解。好，这个我们可以作为下次可以告诉大家的地方。因为我们都会接图传。好啦，我们以这样子的话，我们插进去之后，我们可以、欸、等一下哈、哦。手机可以直接飞它吧？没有遥控器。应该是目前都没有看到这个事情。好，我们就是接下来要帮大家测试遥控器直飞飞机，这第一点。第二点，没有遥控器用手机直飞飞机，这第二点。好，这留下记录，下次帮大家做处理。好，那我们现在遥控器接上之后，我们先开短按一长按，先进去之后，我们就再开启飞机，也是哦，你看哈、哦，在开电之前切记这个要先拔掉，云台先松开了，走，然后一二，先短按一长按。来，给我看云台，给我看云台。有没有看到？他会先做这个云台的校准，然后顺便确认有没有堵转，有没有被堵住这样子。嗯、那他是三轴的哦，好、哦，他是三轴的。好、okay 哦，他现在在 touch。好、哦，他在 touch 的时候，我们先要。好，它会有一个初步的一个教学哈，告诉你大致上注意的事项。那么这边稍微看一下。好，它电池需要预热，我知道了。好，那你刚开始的时候，你就是要经过激活这个动作。那也就是说，收集各自的时候到了。成功激活，那我们现在就可以进行它的界面。它电池需要充电哈，所以说我们现在在这边的话，变作我们也没有办法说去直接的去操作它。然后我们在这边的话，可以去看到电离输出不足，请充电。飞机 GPS 悬停不稳定，请谨慎飞行。USD 卡哈之类的，它有返航高度、最大高度、最远距离。直播项目找找看。直播项目。三的那个罩子。
目前没看到哎、欸。好，我们再帮大家找第三个我们要知道的问题，叫做直播。直播。好，那开始设定吧，安全设定先帮他做一下好了。就刚开始飞的话呢，控制它的范围，好，距离、高度。高级设置，啊、哦，允许空中紧急停降，紧固障时。就是看你个人的，你想要的声音频道。那当然，你买一般的手机，买中间停降，往外负载。如果飞机带额外负载保险配件，请打开此开关，飞机将自动调整。对，这个样自动调整。基本上我们这种做法的话，它的其实它这次的东西都还蛮简单的哈。高级设置，它并没有太多的界面。安全那边帮它高度限飞一下好了，不要那不要让它飞得太高。哦，这里哈、哦、最大高度我会觉得50公尺的，因为人会贪呐、啊，然后你贪的时候你就不知道它 limit 到哪里，然后最远距离给它100，这是我个人的建议啦。一开始飞的时候。因为没有经验，你会跟飞出去，你根本都不知道多远。那虽然他会告诉你，但是100，我跟各位讲这个高度跟这个100公尺的道理哈，就是你刚开始玩的人会没有注意到电力到底剩多少。那么这样在这个条件下，你很容易下来，很容易回来，好，比较不会说出去了回不来的问题。这是我个人的经验。那等你飞了7749次就随便你了，哦，没有7749次就随便你，啊，你自己看自己的情况。好，接下来我会建议就是说。在返航高度的时候，大家都要注意哈，因为我现在返航高度虽然说我现在给你设40米，但是你在飞行的状况下，你可能飞出去的时候是在你的中间有大楼是超过40米的，所以说你可能在返航的时候就会受到障碍，所以说你可能就要再把返航高度再设高一点。返航高度会针对于你现场的实际的高度而去做。好，继续。好。好，目前来讲都 OK 了，操控普通档，它这边有平稳档、普通档跟运动档。运动档的话，就是类似我们 Air 的那个 Sport 啊，运动模式哈，它是要从进去，从这操控去调整，不然以前 Air 的话是直接这边播的。这边补充一下哈，平稳档主要是针对拍摄飞行啦。那普通档呢，介于拍摄跟飞行。那运动档主要是穿越，是不是？类似，嘿，就是比较灵敏的状态，速度比较，它的飞行姿态都会改变。好，那在云台模式的话，我们通常都是用跟随模式，而不是 FPV 模式。那运台校准的话，我们在这边可以去做一个自动校准或者手动校准。那依照目前来讲，没有什么状况的话，我们是不会去动的。好 ，FPV 那边按一下啊、哦。刚刚那边 FPV， 好，这里的差异各位看一下哈，这是就是在玩穿越机哈，能够造就那种倾斜的那种视角，好，会比较有那种穿越的 feel。那你如果不是 FPV 的话呢，它永远这个 horizontal 呢是走水平的方式在运作，所以两者是不一样的情形。好，那刚刚是 FPV 嘛，对不对？嗯，跟随模式。好，跟随模式看一下哦，你各位看一下，它永远水平。好，它永远水平，那么这个是拍摄用。好，那两种玩法都有人在，都有人在玩了、啊、哈。你看你的需要。好，再来继续。好，那简单大致上就是它的，其实它的整体设定都还算蛮简单的。然后再来拍摄这边照片尺寸，我们有照14:3或16:9，然后 SD 卡它会告诉你有没有插入。在高级设置这边，我们进去看哈。它的直方图辅助线过步提示，哎、欸，这边提示一下，这边把它改60，嘿，台湾这边是60哈，你到大陆那边开50，那原因很简单，你如果不开这个动作呢，如果它误判的话，会出现一个状况，就是你在外面拍到日光灯，还有一些荧幕的时候呢，它会出现很严重的闪烁，因为是两边的系统不一样，所以注意，台湾60，大陆50，好，继续。好，这边有个最大视频储存容量哈，这边是可以去自行去调整。在、欸、这边讲解一下哈，你看它有几 G， 2G、4G、16，16。
那这是不是这会不会是一个档案的规格呢？就比如说我连续录影，它最大档案到8G、16G，它就会去分段了，是这样的意思吗？嗯，对啊。这个我是第一次看到，没注意到。达到缓存上限后，将自动生成最早的缓存档。哦，那不能选4G耶、欸。对啊，这个所以说 auto 好的 auto 这个我们再帮大家做实际的实验哈，再确认一下、嗯。因为如果假设我对这个东西的理解最大，会四 G 档，四 G 档，应该是有可能是它内建的状况。嗯，好，这个我们再找时间帮他验证。那我们晚一点会帮大家验证，它一颗电池30分钟，它写30分钟，对不对？对。我们会帮大家验证一颗电池到底能增杯多久。好，继续。好，来，我们现在到图传这边来讲，其实以一般来讲的话，图传频道的话，能够选 5.8G， 我们就选 5.8G。那以到 5.8G 来讲的话，它的反射波比较短，它的飞行距离比较短，但是它储存比较稳定。那它之前的话，有人会选 2.4G， 但是 2.4G 来讲的话，它的波长比较长，它反射区域比较远，可以飞比较远，但是它干扰比较多。那用什么来形容呢？其实家用电话基本上都是 2.4G， 啊 ，5.8G 算比较高频的来讲的话，它的反射波比较短，但是它稳定性比较高，刚开始卡清气的，哎哎，流，好，所以说他在这边也会去显示说，你现在干扰较少，干扰较多，或当前信道，好，他都会跟你去讲。所以说你在飞行之前，你都可以去做一个现场的搜寻，好，虽然说可能你会觉得很复杂、很讨厌，但是这对你的安全是非常重要的，好，好，大致上。就是这样子 ，OK。好，因为它也没电的，低电量。好，低电量。对。好，接下来我们要帮大家研究的就是直播。第二个呢，直播收音；第三个呢，录影；第四个呢，如何让它能够当作一般的三轴稳定器，在没有飞行的情形之下，把它当三轴稳定器相机来使用。也就是说，买了它能不能变成 DOP 呢？好，这也是我们接下来要帮大家做测试的部分。还有就是，时间的续航，我们待会充饱电之后会帮大家飞一个叫做长时间的一颗电池到底能飞多久的一个部分。好，我们来试一下，说明一下起飞的一个步骤。起飞前一个步骤记得哈，我千万有的人会摆在车子的引擎盖上面，或者车子后行李箱盖上面，千万别这么干，好，千万别这么干。那会遇到校准的问题呢，也稍微注意一下。那其他的部分还有就是一些。水泥、金属，还有一些桥梁的那些钢构，好、哦，这些都不建议。所以一开始飞，请你记得哈、哦，就到青青草原去。好、哦，后面你知道吗？后面就有一个福德公园那边，好、哦，记得去那边飞是最安全的，而且可以找到很多人帮你。因为之前有碰过一个问题哈、哦，就是说他现在的那个安全系数有提高，所以他到每一个地方的时候，他只要侦测到地举前面一点，前面一点，哎、欸，对，在地方不一样的时候，他就会叫你做一个。电子指南针的校准，那你最好要照着它做，因为它现场会有一些干扰，你不一定。那还有就是说，有时候你在木栈道上面，你想要木栈道飞的时候，我有碰过说木栈道其实都有打钢钉，其实那些钢钉它也是会也是一个它地磁不正常的结果。所以说刚开始的话，最好都在公园草地上去飞会比较安全。那当我们启动来讲的话，我们就是。双桨，好，双外八。当我们停机的时候就压着它就停机了，然后再测试示范一次。这个摇杆的话是美国式的。好，停桨，停桨。双内八不好试一下啊？双内八，双内。有，好，双内双外都可以，可以外双吸外内吸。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说，当你在不熟的时候，这也是我们不建议的。就是说，它虽然说在这个倒车的时候，它会自动断电，但是不建议手接机哈，千万不建议手去接机，尽量还是让它站到在地面上，因为它底下有避障系统。当我们手去靠近的时候，它就会往上拉，它就会往上拉，所以你再去拉它的时候，它有可能就会往上跑。你就会导致抓不到它，那你就边做要控制往它往下，然后你要去抓它。那这个时候，如果你稍微不小心手指头上去的时候，
就会造成危险，所以不建议手抓着导机去熄火，建议还是停在地上，让它安安稳稳的停在地上，跟安安稳稳的起飞，这样子是最好的。嗯，还有强烈不建议手上起飞，拜托，真的不需要耍帅啦，你不要在你女朋友面前耍一个哈，怕你真的是帅到医院去，我告诉你。好，对，好，大致上就是这个样子。好，最后跟大家提示哈，它有一些周边的零件，就是贴纸贴上去之后可以自己创作，你怎么创作都没有关系，麻烦不要写你的名字还有电话啊，这点请记得。好，至于为什么不要问，再来，它的维修呢，基本上就是有一个东西叫 care 的东西，当它飞机事故发生的时候，去拿一张 care 哈。它飞机事故的时候呢，它可以申请所谓的 care 的一个服务。那它的服务就是包括了，就是说，可以付一点点费用呢，帮你再补一台回来。好，再来它的，不要像网络上有人在那边给他淋水哈，人家是在做实验，而且是他靠这个吃饭的。你去淋水或者泼水这一方面，我强烈的建议你千万别这么做。好，这叫 DJI Care 随心换，安心飞行。那么价格呢是多少一库拉呢？还没有贴，大概1000多块啦。然后他会告诉你，就一年有2次快速高效换新服务，也就是说弄个 hiking， 弄个报废哦。他有这个保固，不是保固服务，叫做外购 care 的服务哈。随心换，安心飞，一年有2次。当然，你虽然买了保险之后，你的飞机给他碰伤、碰坏、碰毁了之后呢，你要做这个服务的时候，他有一个费用在，好，再学购买。哎，另外一个重点也来了哦，你不能说我飞了半年、一年，你还想买这个？它的规则是怎么样呢？它的规则就是一开始新机的时候在一定的时间内哈，一定的时间内必须要注册完毕，启动它哈。好，拍着一直边拿边讲话，手会串串。好，那么这里呢跟大家讲解完毕，有任何疑问呢再告诉我们。接下来要解决的就是直播，还有就是长时间的续航到底真正的数据是多少，晚一点会帮大家做这一方面的说明。好的，我们谢谢戴老师。好，我们谢谢这位帅哥。啊，那这边呢先到这里。那飞行的部分呢，有机会再帮大家带一些齁好玩的穿越机的一个教学，把它当穿越机在玩。好，谢谢，拜拜。